我和女朋友刚搬到新家，业主群就突然发了一条蹭车通知：各位邻居注意了，因为我孙子每天要上学，所以请各位有车的业主每天早上7点半轮流在小区门口等着送我孙子去上学，要求必须是30万元以上的豪车，座椅提前调好，车提前洗干净，车内不能有异味，谢谢配合。离了个大谱，头一次见有人把蹭车说的这么理直气壮。不一会儿，他就在业主群里艾特我。经调查，502业主，你名下是一辆30万元的遥遥领先，才上牌半个月，十分符合我们的要求。明天就由你第一个送我孙子去上学，然后再将我送回小区，请明天早上按时到达指定位置。我直接拒绝并回复他：送你孙子去上学不行，送你去火葬场倒是没问题。他气急败坏地问候了我全家，我没有理会，本以为对方会知难而退，结果到了第二天早上7点，我家门铃突然被按响。大清早的你们找谁？502的都这个点了，怎么还没有把车开到小区门口？你想让我孙子迟到是不是？我突然反应过来，这糟老头子居然还真敢找上门来，是不是还得去你家把你孙子背下楼，送他去了学校，再给你们买2份早点啊？小伙子能有这种觉悟，说明人品还是不错的，赶快去车库开车吧。神经病啊，我懒得理你。说完，我啪的一下关上了门，随后门外响起了刺耳的谩骂：赶紧去给我开车，马上7点半了，要是我孙子迟到，你负得了责吗？赶紧给我滚，要不然我报警了。我进卧室，将这一奇葩遭遇分享给了女朋友。真是无语，他妈给吴宇开门，吴宇到家了，他孙子上学关我什么事？别理他们，这大爷估计脑子有点问题。行，那咱们再睡个回笼觉，正好还没睡醒。我本打算冷处理，让对方知难而退，可刚准备上床，房门就被人拍得震天响。502的赶紧开门！这特马又是谁？还让不让人睡觉了？我再次打开门，面前突然站着个老大妈，手里还牵着一个6、7岁的小男孩。大妈，您找哪位？还不去开车？你也不看看现在几点了？群里的通知没看见是吧？你跟那大爷是一家的吧？这就是你孙子？都快7点半了，还不把车子开出来，耽误了我孙子上学，后果自负。奶奶，我就要坐他的车，遥遥领先，他的车好看，我就要坐。这一家子肯定有什么大病，我懒得跟他废话，啪的一下关上了门，随之传来的是不堪入耳的谩骂声，是大妈的声音，大概也就10几分钟的样子。大妈嘴力不支，骂骂咧咧的走了。这一家子真奇葩，蹭车还这么理直气壮。别理他们，或许明天就不敢来了。反而希望他们明天继续，我倒要见识一下，这对颠公颠婆还能玩出什么花样。第二天早上7点，他们果然又来了，只不过这次来的挺整齐。收拾好了吗？有事吗你们？废话，都快7点半了，肯定来坐车。对了，有没有按我的要求提前把车洗干净？我警告你，要是车内不卫生，影响了我孙子的健康，你倾家荡产都赔不起。这都什么奇葩东西，简直是丧心病狂！你们再不走，我就报警了。说完，我们俩关上大门，惹不起我还躲不起吗？你孙子要上学，我就不信你能一直跟我耗。502的，你还是小区里第一个敢拒绝我的，咱们走着瞧。我通过猫眼亲眼看着他们带着孙子离开，可没过一会儿，物业就找上门了。刘先生，我劝你还是别和他们对着干，这对颠公颠婆你惹不起。这样吧，一会儿我带你去跟他们道个歉，明天乖乖的送他孙子去学校，此事还有转圜的余地。你是不是吃错药了？让我去道歉？你作为物业不管这些事就算了，还要我跟他们道歉？脑子是不是有什么大问题？随即我砰的一下关了门。完了，这下小区里又要不得安宁了。到了晚上，业主群里突然有人艾特，正是那个老太婆。502的业主，我再警告你最后一遍，明天早上送我孙子去上学之前的事情我可以既往不咎，其他邻居每天都很自觉，唯独你要给自己找难堪。送你妹啊，2个老东西，哪天你们俩要是嘎了，我倒是可以免费送你们去火葬场。此话一出，2个颠公颠婆顿时气得火冒三丈，好几个业主突然发出了完蛋的表情。好，502的业主，看你能嚣张到什么时候。我说过，一切后果由你自负，准备接受我无情的怒火吧。只因我不愿送小区大爷的孙子去上学，他竟然大半夜带着音响来砸门。开门，天都亮了，还不快跟我去楼下晨练？睡什么懒觉？大爷砸完门便扛着音响下了楼，来到正对着我卧室窗户的广场上，一边听音乐一边慢跑，嘴里还发出1212的声音。我刚被他砸完门的声音惊醒，现在又要忍受他晨练的噪音，整个小区也被他吵得睡不着觉。502的我看见你卧室亮灯了，赶紧给我下楼操练。我没有理会，蒙着被子继续睡觉。可刚进入梦乡一会儿，门外又传来一阵阵砸门声。502的女朋友该起床跳广场舞了，年纪轻轻的睡什么懒觉？刚浅睡一会儿，老太太的砸门声瞬间把我俩从梦中惊醒。看来这俩老东西是真打算跟我刚到底了。此时隔壁邻居也被吵醒，是谁在外面闹腾？大清早的还让不让人睡觉了？看什么看？信不信我去你屋里跳广场舞啊？邻居一见是群里那个出了名的颠婆，吓得赶紧关上了房门，一句话都不敢多讲。老太太砸完门也扛着音响去了楼下，不一会儿就围了好几个业主。一见这俩颠公颠婆也是束手无策，其中一个年轻邻居忍不住轻微指责了一下，大爷竟然捂着心脏躺下要他赔钱。第二天，好几个邻居突然来到我家门口。小兄弟，你还是妥协了吧，每天早上送他孙子
子去上学，也耽误不了多少时间。是啊，他们俩每天早上这样闹，大家都睡不好觉。明天轮到我送，后天就该你了，说不定1个月也就轮到你1、2回。你们怎么都疯疯癫癫的？这种奇葩无理的要求也能答应？放心吧，我有办法治他们。哎，这小子怎么听不懂好赖话？我们这是为他好。要是再这样闹下去，我只能把房子打骨折卖了搬家。这俩老的我们都惹不起。几个邻居见根本劝不动我，直接散了。实际上，他们不知道我有我自己的打算。既然2个老东西要做，我便豁出去陪他们玩玩，看看是你们2个老登有精力，还是我年轻人有精力。为了不连累女朋友，我把她送回了她父母家暂住一段时间，准备和这2个老登来一场打持久战，看到底谁先支撑不住。第二天一早，大爷依旧5点钟来敲我家的门，然后在我卧室窗户底下继续操练。但大爷不知道的是，我其实根本不在家，我早就悄悄去了他家的那栋楼，用力敲响了房门。敲完门，我就扯着嗓子喊，他家刚好是转角端户，不会影响其他的邻居。404的小屁孩，该起来上学了，再不起床就该迟到了。砸完门，我立刻离开。不一会儿，老太太精神恍惚地走了出来，四处看了看，没发现人，直接开骂：谁呀？大清早的不睡觉，还有没有公德心了？而此时的我早就躲在楼梯间看热闹，看着老太太破房的样子，我真憋不住笑。切，你也配说公德心3个字？想折腾我是吧？看谁熬得过谁。老太太发现门外没有人，刚准备进去，就听见孙子从屋里传来了声音：奶奶才5点半，你就叫我起床，人家还没睡醒呢，我太困了。哎呦，我的乖孙，不是奶奶叫，是门外其他人。快去睡吧，还能再睡2个小时呢。见外面没了动静，我便准备开始下一次行动。谁让你们让我不得安宁？那你们也别想好。于是我继续过去砸他家的门，扯着嗓子喊：404的小屁孩，怎么还不起床？小年纪睡什么懒觉？快起来上学了！房间里马上传来孙子的哭闹声：奶奶，我又被吵醒了，好困啊！今天我肯定没精神上课了的。宝贝孙子被欺负，老太太气得火冒三丈，抄起家里的扫把就冲出来。到底是谁？是哪个挨千刀的打搅我孙子的美梦？有种你给我出来，看老娘怎么收拾你！我每次砸完门都马上跑到楼梯间躲着，老太太根本发现不了我。就这样我折腾了一早上，直到我家楼下的大爷晨练完毕，我就马上回去睡回笼觉养精蓄锐，毕竟只收拾一个老太太，怎么可能解除我的心头之恨？于是白天睡爽了的我，到了晚上凌晨1点，精力充沛，我摸黑前往那2个老登家的门口。大爷时间不早了，该起床晨练了，跟我比熬夜，你们2个老登熬得住吗？谁他妈大半夜不睡觉，乱敲我家的门，有没有素质？大爷，我来叫你跟我下楼晨练啊！滚蛋，小王八羔子！我孙子才刚睡下一会，你想把他吵醒是不是？大爷，把你孙子也叫起来，我送他去上学啊！我车都洗好了，老干净了。还有你家老太太，快起来跳广场舞了，这回地方空着呢，没人和你抢。才凌晨1点，你是不是脑子被驴踢了？让不让人睡觉？你让我们睡觉了吗？别磨蹭了，快点把你孙子叫起来！现在不好好学习，将来长大了怎么能有出息？肯定是那个502的小兔崽子，今天早上也是他一大早来敲门，害得我孙子今天都被老师批评了。老头子，快出去把他抓住！当大爷愤怒地把门打开时，我早已一溜烟地钻进楼道里了。大爷只能对着空气无能狂怒：臭小子，你给我等着！我孙子明天上学，要是再打瞌睡，我跟你没完！楼道里，我拿出手机开始了游戏。经过了大概1个小时的厮杀后，连跪的我脾气更大，直接来大爷家门口泄火，对着他家的门又是一顿猛敲。里面没有动静，一直敲一直喊，必须把他们吵醒才离开。离开之后，我继续跑到楼道里打游戏，打完游戏继续去他家门口敲门，就这样来回折腾2个老登。结果他孙子哭了1个晚上，2个老登也是一宿没睡，早上根本没有精力起来在小区里作妖。如此安静的早上，搞得我还有点不适应。好奇怪啊，大爷今天居然没有一大早起来晨练。还真是，我一觉睡到了大天亮，楼下一点声音也没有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卧槽，我5点就起来等着了，可大爷竟然没起来锻炼，那特么我不是白起来了吗？但我的目的还没有达到，绝对不可能就这么轻易的放过他，必须给他们一点教训，让他们彻底不敢作妖了才行。就这样，我每天晚上去他家敲门，一连敲了7、8天。本来这2个老的年纪就不小，哪经得起我这么折腾？没多久，大爷就报警。警察到了之后，大爷对着警察一顿诉苦：警察同志，我就让他帮忙送一下我孙子去上学。他不但不帮忙，还每天晚上来敲我家的门，不让我们睡觉。就是啊，警察同志，你看我眼睛上的黑眼圈，还有我孙子的，我们都1个星期没睡好1个觉了。昨天我孙子期中考试，直接从全班第50名掉到了第52名，下降空间不大，还有待进步。废话，孙子，全班就52个学生，原来是全班第50名，现在直接倒数第1了。你让我孙子将来在班上怎么抬得起头来？合着以前倒数第3就能抬得起头了。死小子，你说什么？你们先不要吵，有什么事不能好好说吗？非要闹得大家都不愉快。于是乎，我把刚搬来这个小区2老登在业主群里强行蹭车和来我家胡闹一事全部告诉了警察。对于我的遭遇，他们也表示十分同情。我说你们老2位自己的孙子去上学，干嘛要别人帮忙送呢？你们有手有脚的，自己不能送吗？警察同志，你不知道我们小区其他业主都愿意送，他凭什么就不愿意呢？愿不
不愿意是我的事，你管得着吗？警察同志，你看看他这是什么态度？快把他抓起来！人家又没做什么伤天害理的事情，我们没理由抓他。警察也只是做了一下简单的协商过后就离开了。但我知道这两个老登肯定会继续针对我。虽然我不能再去敲他们家的门了，但我还有别的办法整他们。我知道这两个老登爱占便宜的很，于是在附近的低分店铺上点了一份拼好饭，还备注口味重，多加猛料。这下不拉死你们两个老登！很快外卖就送到了我家门口，我故意没有去拿，等着老登上钩来偷外卖。果不其然，门口很快就传来了脚步声。然后是外卖被人拿走，接着脚步声很快离开。有好戏看了。我躺在沙发上惬意地刷着手机，等待着好消息的到来。此刻我多么希望那两个老登快点来敲门。到了晚上，期盼已久的敲门声终于来了。开门开门，502的赶紧开门！我马上过去开门。咋了大妈？今天没去跳广场舞啊？好你个502，你是不是故意坑害我们一家？我啥也没干啊，怎么了？我一边假装疑惑，一边打开手机录音。你还好意思问？你点的那破外卖，我们全家吃了后拉了一整晚上的肚子。我家那老头子现在还瘫在厕所里呢，快给我赔钱！谁的外卖啊？你的。我的外卖为什么被你吃了？你承认偷了我的外卖是吧？老太太发现被我坑了，一时不知道如何接话，只好愤怒地转身离开。我反手给外卖商家点了个5星好评。谁说这商家差了？这商家可太棒了，让我着实爽了一把。后来听小区的邻居说，他孙子拉肚子拉的人都虚脱了，比之前瘦了一大圈。老登更惨，在床上躺了1周，现在还下不了床。得知这个结果的我很满意，并打算就此收手。但让我没想到的是，这两个老登竟然还敢作死。那天我刚打开门，发现房间门口被堆了好多垃圾，臭气熏天的，我差点没直接晕过去。不用想，肯定就是那两个老登干的。好，这么玩是吧？我家门口的垃圾全部都清理干净后，开始在楼下排查。两个老登家里不可能有这么多垃圾的，肯定是在小区垃圾桶里翻出来的。但小区里又不是只有这两个老人，还有别的老人。恶人就得恶人磨。经过我的观察，我发现这两个老登每天早上都会来楼下的垃圾桶，将垃圾都倒出来，然后装到一个大袋子，然后再运到我家门口。跟我玩脏的，我也跟你们玩脏的。经过我这几天的观察，我终于发现了个爱收集瓶子的老太太。那两个老登一大早就把垃圾桶清空了，怎么可能捡得到瓶子？于是我将那两个老登放到我门口的垃圾简单分了分，将瓶子都挑了出来，送给了那个老太太。大妈，这些瓶子给您。谢谢你啊，小伙子。这老太太还能沟通，肯定能为我所用。大妈，这瓶子是不是不好收啊？是啊，奇了怪了，以前都能捡到很多瓶子的。我马上将捡不到瓶子的事全部推锅给那两个老登。你不知道，这小区新搬来两个老家伙，可不要脸了，说小区垃圾桶里的瓶子都是他家的，谁也不准拿走。我还特意添油加醋了一部分。不这么说，这老太太哪里会帮我教训那两个老东西？什么？我老太太在这里捡了这么多年瓶子了，还没有人跟我抢瓶子呢。小伙子，你告诉大妈是谁家？走，我带你去。我带着大妈来到了那两个老登家门口。大妈就是这家，他们天天一大早就去楼下的垃圾桶里翻，每天都翻走好多呢。怪不得我翻不着。好啊，大妈你小心点，这家人凶得很，我平时都不敢来这栋楼，有你在我才敢来的。小伙子别怕，大妈在呢，大妈一定帮你好好教训一下这家人。说完，老太太就开始疯狂敲那两个老登的门。人呢？赶紧滚出来！我马上躲在楼梯间隔岸观火。该说不说，这老太太战斗力是真猛，一个骂两个，根本不在话下。那两个老家伙都快被骂哭了。果然，只有老人才知道老人的弱点是什么。要是再让我看到你们去楼下的垃圾桶翻，我就把你俩都塞垃圾桶里去。两个老登的头点的和小鸡啄米似的，老太太出完气就走了。我马上来到楼下，开始对着老太太吹彩虹屁。哇，大妈，您真的太厉害了，我好崇拜你啊！以后我一箱一箱喝饮料，饮料瓶子全部都送给你。谢谢你啊，小伙子，大妈也就是举手之劳而已，不用放在心上。那哪行啊，必须得给大妈点回报。就这样，这两个老登再也不敢去翻垃圾箱里的垃圾，堆在我门口。但这两个老登消停了没几天，就又开始作妖了。这天我正准备开车出门，忽然发现车门上多了几条划痕，还有被利器砸过的痕迹。虽然我马上想到了肯定是那两个老登干的，但出于谨慎，我还是去了物业办公室调取监控。刘先生，不好意思，我们车库的监控这几天升级程序，暂时调取不到相关的画面。查不到是吧？好，等着跟警察说去吧。我立马掏出手机报了警。警察到来之后，物业人员马上紧张起来，并迅速调查录像到底是什么原因消失的。经过调查，是一个姓吴的员工私自删除了录像，幸好警察在，物业才乖乖的拿出来了录像备份，不然还不知道要踢多久的皮球。监控画面显示，一个6、7岁的小孩走到我车的跟前，用力起来回划了几下，然后又拿起棍子朝着车砸了好几下，砸完之后朝身后看了看，仿佛有大人在背后指使他。通过那么多次的交手，我很快就认出来了，这小孩子就是那两个老登的孙子。这件事你们物业必须得给我一个说法，录像为什么会被删除？还有这个砸车的事，你们到底要怎么处理？刘先生，经过我们调查，小吴是他们的一个远房亲戚，这个房子就是小吴当时推荐他们买的，我们一定给你一个交代。弄清楚了事情的缘由，警察将我们所有人带去了警局。那俩老登还一副无所谓的姿态，他一直在那边逗自己的孙子玩。车被你孙子划了几道口子，你们打算怎么办呢？不就是一道
口子吗？那是我孙子不小心划的。难道你一个大男人还跟一个小孩子计较？就是小孩子知道个什么？这么小的年纪犯错是很正常的。你小时候没犯过错吗？真是的。没问题啊，我也没让小孩子承担，孩子犯了错找大人，你们赔钱吧。补个漆不就30块钱吗？你怎么这么小气？自己报保险吧，我都懒得去银行取。就是这么一点小事儿，还犯得上把我们叫到警察局里来吗？自己处理不就行了？直到此时，这俩老登还在嘴硬。一旁的警察突然说道：“大爷大妈，你们是孩子的家人，他犯了错，肯定得由你们来承担。至于多少，需要将车辆定了损才知道，并不是你们随口一说，是多少就是多少的。”此时我也不想多说废话，直接拿出定损报告单开始报价。定损已经出来了，补漆5个面，一共5万块，外加里面被破坏的电路总成、车灯以及车辆的贬值等等，全套下来一共需要50万。听到定损结果，两个老登的嘴长得老大。什么50万？50万都可以买一辆新的了。你那破车最多值30万，50万买完还能剩20万，你敲诈我！想钱想疯了！警察同志，赶紧把他抓起来，敲诈到我们老头老太太头上来了。我把手机上的定损单递给警察，看了看上面显示金额，确实是50万。你们自己见识短，谁告诉你们我的车只值30万了？你们自己上网查一查，我这可是价值300万的，遥遥领先。想让我用这车接你们孙子上学，就凭你们配坐我的车吗？完了完了，把我卖了也赔不起呀！要钱没有，要命就这一条，你拿去吧。说完，老登就开始在警局撒泼耍无赖，坐在地上哭。我们两个一把年纪了，去哪里拿这么多钱呀？我们看病都需要钱，钱全给你了，我拿什么看病啊？耍无赖没用，我不想管你们，到时候保险公司会找你们的，要哭跟保险公司哭去吧。我选择了代为追偿，保险公司把50万赔给了我，转身就去了老登家，任凭两个老登撒泼打滚，在保险公司面前就是一点用都没有。他们必须把钱拿出来，保险公司才肯放过他。最后他们逼不得已，只好将房子卖了。恰好这些年房价大跌，他们当初100万买进，现在刚好只能卖50万，全部赔给我之后，只能卷铺盖滚蛋。最后在小区邻居的目送下，俩老登带着他的宝贝孙子，像过街老鼠一样默默离开了小区，而我则成了整个小区的英雄。